往前五步，放下。嗯，再往右转。往前五步，二三四五，好。停，往右转。好，弯腰。哎，OK，再往右转。 怎么了？我去和李大夫道个谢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是在想，我可以留在厦门。田野调查相关的资料都齐了，毕业论文呢？我留在厦门写完也是一样的嘛。你想照顾我。 我很乐意，要不是医生嘱托，我才懒得管你。那真要感谢我那双时好时坏的眼睛。你说，要是全盲的话，说不定那待遇……不许胡说。我们去之前的房子住好不好？为什么？就觉得住的舒服、嗯。我也喜欢老房子的客厅。 但是呢，我有条件。你有什么条件，我都可以答应你，只要不要让我抓星星什么就好了。我哪有那么无聊？啊？再说了，我真的想要星星，你们还是得想办法嘛。我之前可是看过一个电影，里面的男主角呢答应要送给自己爱人一颗星星，结果呢买了一块陨石，实现了自己的承诺。吴叶，你要不要换个电影类型看看？为什么？ 念亲，你什么时候带无烟回去一趟？姐姐和姐夫挺想见一见的。以后再说吧。说吧念倩。 你看看那边东西摆的对不对？嗯，这么摆，也不是在这儿，不对啊，一个都不对，哪里不对？要不然你自己摆。哎，干嘛？ 这这干嘛？哎呦，往前五步，放下。 再往右转，往前五步，二三四五，好，停，往右转，好，王腰，哎，OK，再往右转，都要累死了。嗯，好，拜拜。给谁打电话呀、啊？ 陈英啊，他还一个人在通城吗？嗯，我叫他过来写论文，他飞不来。陈英不在这里，你会不会觉得有点孤单啊？嗯，会啊，但是他现在好像还是不愿意见你。干嘛？把我当心弟啊？ 苏先生，那就是说，其实他本人并不回避你，但是这个所谓的程英对你却很忌惮。我也是最近才注意到这个情况，不知道是不是巧合？我想不是。以现在的情况看，希望你能空下时间多和他相处。你在，程英就不在的话是最好的。他和程英在一起的情况减少，就说明病情正在好转。但是。 我不带他来治疗，真的没事吗？治疗是一把双刃剑，虽然目前的治疗方式对病情痊愈的时间有所拖延，但是对他以后所承担的心理障碍和伤害会减到最低。从专业角度看，你觉得两者要怎么取舍？其实苏先生心中早就有了决断，不是吗？